你有写过笔记吗？我想大部分人的回答应该是 yes。学习笔记脱不了关系，只要在我们的求学阶段，无论你是否擅长，至少都接触过笔记。笔记和学习之间有什么关系呢？在回答这个问题前，我们先来探讨什么是有效的学习。先前我们在费曼学习法中有提到什么是学进去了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能用极简单的方法，把所学的知识说到让一个小孩能明白。费曼学习法指的是对知识的理解，也就是吃透一门知识。然而要如何让所学的知识能够牢记在心呢？由于是一些特别需要记忆的知识，例如语言类的学习，在这里我们就要提到另一个学习技巧，间隔重复。间隔重复指的是什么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只要牢记一门知识，你需要的不只是理解它、吃透它，还需要复习，且是重复的复习。而间隔重复是指每次复习的间隔时间要逐渐拉长，如此才能让学习的效果增加。也许最重要的发现是那些有关于学习时间分布的结果。对知识的复习和回顾应该反复多次，并且逐渐增加时间间隔，比如1天、2天、4天、8天等等。以上这段文字就是间隔重复的提出者塞西尔·阿莱克梅斯在他的著作《学习心理学》中提出关于间隔重复的定义。总结上述内容，我们可以得知，有效的学习需要2个动作，一个是理解知识，一个是记忆知识。而一个好的笔记在有效的学习中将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。通过对于有效的学习的认识，我们可以建立一个判断好的笔记方法的标准，就是在学习过程中是否能够有效的帮助理解和记忆。那有没有一种笔记方法可以达到上述的要求呢？答案是肯定的。这也是今天要介绍的一种实用、简单且是费曼学习法绝配的笔记法 HQ&A 笔记法。欢迎来到 Twilight Say 文明说，这是个学习的频道，我将分享我所学习的觉得有用的东西给大家，希望可以带给大家的生活更加多彩多姿。什么是 HQ&A 笔记法呢？这个笔记法是由一位英国人 Jamie Miles 在 Roam Research 提出的。他提到一个好的笔记需要具备6个原则： 1. 够简单，且不会剥夺阅读的乐趣； 2. 能保有长时间的价值； 3. 能够帮助理解和记忆； 4. 能够发展出个人的思维； 5. 够弹性，能在不同界面制作笔记； 6. 方便复习。而 HQ&A 笔记法便是依循这6个原则设计出来的。要认识 HQ&A 笔记法十分简单，它的名字就是笔记法的内容。H 是 highlight， 也就是标记重点。Q 是 question， 也就是提出问题。A 是 answer， 也就是回答问题。接下来我们来更具体的认识这个笔记法。第一步 highlight， 标记重点。当你在阅读时，书中或多或少会有几段话是吸引你的目光，或是让你心生感触，这时请将这段话复制或摘录下来，写在你的笔记本上。第二步 question， 提出问题。前面你复制或摘录下来的文字，在这里就成了你要提出的问题的答案。你要依据这个答案设想一个相关的问题，来让这个答案回答你提出的问题。这部分是这个笔记法最困难的地方，但请不要害怕提出笨问题，因为这部分需要靠练习才能提出更进步的问题。第三步 answer， 回答问题。这一步就是针对第二步的 question 做出回答，但这个回答的答案和第一步 highlight 你复制或摘录的答案不同。第三步的答案请用你自己的话来回答，也就是理解第一步 highlight 的内容后，用自己的语言重新组织一个属于你自己理解的答案。接下来我们用间隔重复的定义来练习一下 HQ&A 笔记法。我们把定义当作 highlight 标记下来，也许最重要的发现是那些有关于学习时间分布的结果。对知识的复习和回顾应该反复多次，并且逐渐增加时间间隔，比如1天、2天、4天、8天等等。我们可以简单提出一个 question， 什么是间隔重复？也可以提出更复杂一点的 question， 有什么方法可以有效提升对知识点的记忆？这部分没有标准答案，端看每个人在他所标记 highlight 重点的理解及想提出的问题。最后，针对 question， 我们提出自己的 answer。间隔重复需要多次复习知识点，且每次的复习间隔时间要越拉越长。以上是一个简单的 HQ&A 笔记法的运用。当你开始制作 HQ&A 的笔记之后，你会发现这个笔记法的明显优点。
一是这个笔记法相对其他笔记而言是很简单就能上手的，再来是制作 HQ&A 笔记时，你同时间也在思考如何设计问题及回答问题，这个过程也帮助你更深入探究作者的思路，这会帮助你提升你的思维。你的笔记不再只是记下知识点，还会帮助你提升思考力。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是，你制作出来的 HQ&A 笔记是可以重复使用的。每当你拿出来复习时，它就是一个帮助你快速复习的重点卡片。每一段你截录下来的内容，你提出的问题和答案，就会是你复习的重点。而 HQ&A 笔记就是帮助你间隔重复的好工具。关于如何使用 HQ&A 笔记进行复习 ，Jamie Miles 提出了建议。使用 HQ&A 笔记进行复习，请参考以下顺序，这将会更有效地帮助你记忆及理解知识点。1. 请先复习 question。 2. 再阅读你提出来的 answer。 3. 若是你发觉当初提出的 question 不够精确地抓住 highlight 的重点，你可以再回到 highlight 的内容重新设计 question。 最后，我用自己在准备 HQ&A 笔记时制作的笔记分享给大家做参考。我使用 OneNote 软体，简单的在页面上插入3×2的表格，第一列的3格分别标上 highlight、question 和 answer。接下来把我复制的文字贴在 highlight 那一栏，再依据 highlight 内容设想 question， 最后用自己的话把 answer 写在第3栏的空格中。若是阅读的文章或书籍有新的 highlight， 我再重复上述的动作，把内容贴在新的一列中。之后我若要复习，就直接从中间那栏的 question 看起，再复习我提出的 answer。通过这样的方式，我就可以很容易的依据我整理出来的重点写文章。当你使用费曼学习法时，第一步的 concept， 我们需要整理知识点并写成文章。这时 HQ&A 笔记法将会带给你莫大的帮助，特别是你在阅读一堆资料的过程中，透过这个笔记，你可以快速整理重点，并在阅读完资料后，你只要回看你的笔记，就能把资料的重点回忆起来，大大提升写文章的速度。这个简单又实用的笔记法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对大家的学习有帮助。以上是今天的分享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及打开小铃铛。